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火星夹娇。今天这一期呢，给你们分享一款比较文艺的、很有气质的一款裙子。我们来打开这款连衣裙看一下。这款连衣裙呢，它的价格也很平价，我是网上花159块钱买的。我来看一下，它整体的造型呢，就看模特图穿的话就很文艺风啊，很有法式的那种感觉在里面。我们来看一下整体，它的领子很特别啊，是一个双层领子的设计，然后这里是一个单排扣的啊，就是可以打开的。另外呢，它的手感这个垂感也太好了吧！然后没想到这个价格也能买到这样的质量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后面是有个腰带啊。它是一个蓝色的，我买的是 S 码，总共有5个尺码。我们来先看看它的一个长度，长度还挺长的，是一款长裙啊，它没有短裙的系列，就是一个长裙款。做工李静年给大家看一下，做工也是非常工整的啊，面料呢摸上去也是这种冰冰凉凉的。现在我们来把它穿上身，看看效果到底怎么样吧。好了，我已经穿上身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款裙子的话呢，它整体的版型呢，下摆呢还是挺大的，是一个 A 字版型啊，然后腰部这里呢还有一点点宽松的，我们把这个绑带呢往后面系一下就行，好，简单的系一个结。这样达到一个收腰的一个效果啊，就很显瘦。它的腰线走的还挺高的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拉长我们身材的比例。这款裙子的裙长的话还挺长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下面搭配了一个小白鞋。面料穿上身的话也很凉爽，很舒适啊。然后它里面呢是双层的，所以也相当于有一个防走光的一个内衬啊。这一单排扣的话都是可以打开的扣子，看一下后面。像这一款的话呢，小腿比较细的，然后大腿比较粗的或者胯大的姐妹真的是可以入的啊，它很好的遮盖我们身材的一个缺点。这款蓝色的话呢，真的还是挺显白的啊，完全就是不挑肤色，也不挑人的。这款裙子呢，我觉得比较适合高个子女生了啊，小个子女生的话，我觉得还是慎入吧啊，因为它这个裙长的话，大家再看一下啊，是到我的小腿这儿的啊，因为我是1米66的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长度。整体来说呢，它这款裙子呢还是挺气质的，然后也很简约，带点学院风在里面啊，穿上身的话呢，就感觉又有点文艺的那种感觉。非常的淑女，搭配一个包包。整体来说，这件裙子的性价比还挺高的啊，它的面料也还不错，垂感也非常好。好了，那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就分享到这了。如果喜欢小娇是你的，记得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